嘉靖帝去世了，后续的继承者们显然没有这位真君的手段，朝政就此开始失控。这时候，处在群臣和皇帝之间的内阁大学士就显得格外重要，他们将在文渊阁的纸坊里上演一幕幕救亡图存的大戏。首先登场的是老腊的首辅徐阶，他起草了嘉靖皇帝的遗诏。这份遗诏的大致意思就是，以前嘉靖朝的工程全部停止，过去因为劝谏皇帝而获罪的官员可以官复原职。这份诏书一公布，朝野号痛感激，徐阶瞬间达到了堪比当年杨廷和的高度。隆庆皇帝接受了这份遗诏，并在继位第二天宣布把海瑞从诏狱放出来。海瑞在诏狱中得知嘉靖帝驾崩的消息后，陨绝于地，终夜哭不绝声。或许嘉靖皇帝自己都没有想到，自己死后最悲伤的居然是将他骂得一无是处的海瑞。而以讨好嘉靖帝获得宠信的徐阶，却在他去世后迫不及待地拆掉了万寿宫，博得了朝野的一片喝彩。可遗诏毕竟不是银子，不可能让所有人都喜欢，也有人对此跳脚大骂，高拱正是其中之一。徐阶当时的外号是甘草阁老，意思就是这个人像甘草一样，让所有人感到很舒服，还有药用价值。而高拱却认为现在的大明朝必须用猛药才能救过来，只吃甘草等于慢性死亡。所以二人之间的分歧本质上是明朝改革方向上的分歧。高拱在裕王府里当了九年的老师，有这种圣眷在身，自己唱独角戏应该是很容易的事情。但是徐阶也有自己的底牌，他在接替严嵩上任之初就表示自己与世无争，因此甘草阁老很显然在群臣中更得人心。徐阶靠着言官的力量，通过弹劾将高拱踢出了内阁，但随后就引起了隆庆帝的不满，被迫辞职。在隆庆帝的支持下，高拱开始了大刀阔斧的改革。此时明朝最关键的问题便是国家财政接近枯竭，急需增加新的财富。高拱做了多方面的尝试，但在改革刚有起色的时候，悲剧发生了。隆庆六年的五月，高拱的好学生隆庆皇帝在乾清宫突然暴毙身亡，享年36岁。就在隆庆皇帝驾崩之后，一直埋伏在内阁里的另一个大学士张居正出手了，他迅速和宫里御马监的大太监冯保取得了联系。张居正的身份非常复杂，他是徐阶的爱徒，在嘉靖朝的时候被徐阶保护在翰林院修书多年，躲过了严党迫害。到了隆庆皇帝继位的时候，徐阶把张居正拉了过来，让他去帮忙草拟遗诏，把天大的功劳赠给了这位学生。靠着这份功劳，张居正从一个五品翰林学士，10月之内连升多级，成为吏部左侍郎兼内阁大学士，创造了明朝官场的奇迹。张居正也和高拱一样，是隆庆帝裕王时期的老师，和高拱的交情明面上也不错，是高拱改革旗帜下的一号战将。在隆庆朝，徐阶和高拱打得头破血流，但张居正偏偏可以两面逢源，这简直是一件不可思议的事情。张居正和冯保的联合几乎是无敌的，紫禁城的内廷外廷近乎铁壁的分界线因这两人的互通有无变得模糊起来。而就在这个时候，高拱却在上朝的时候无意中说了一句10岁太子如何治天下的话，这话被有心人传到了李太后的耳朵里。当年6月16日，宫里传来谕旨，令高拱回籍闲住，不许停留。权倾一时的帝师高拱就这么稀里糊涂地倒在了宫里的一道谕旨之下，而在他的身后，一个叫做张居正的大学士将正式接过改革的大旗，开启一个属于他自己的改革10年。
在张居正大刀阔斧的改革下，万历时期的头十年呈现出一派欣欣向荣的景象。在改革的同时，张居正也没有放松对于小皇帝朱翊钧的教育。当时朱翊钧才十岁出头，每天五更时分，李太后就开始高呼帝起，把朱翊钧拉起来读书。紧接着，朱翊钧要在冯保的陪同下穿过乾清门，从乾清宫来到文华殿参加经筵，被各路学士轮番教育。朱翊钧的身后，后宫有李太后监督，身边有冯保打小报告。最可怕的是，在上课的时候，他的张先生还会在一边盯着，但凡朱翊钧有犯错的地方，张先生会毫不留情地给小皇帝指出来。《明史记事本末》记载了这样一件小事：有一次经筵，老师正在讲《论语》里的一段话。经筵的规矩，老师读一遍，皇帝要自己读一遍。结果朱翊钧可能精力不集中，读错了，把帛读成了背。张居正在身后突然厉声纠正道：“当作帛字。”朱翊钧当时悚然而惊，周围的老师们也被吓得变了脸色。而上完课回到后宫里，如果朱翊钧偶尔犯了错，李太后就会跟小皇帝说是张先生文奈何。久而久之，张居正就变成了万历皇帝心头的一个阴影。但张居正本人却并不在乎，照常一面改革，一面教育小皇帝，得罪了不少人。和他同在朝堂上的海瑞曾这样评价张居正，说这个人功于谋国，拙于谋身。意思是指张居正天天都在操劳国家大事，完全不考虑自己的身家性命。事实证明，海瑞的判断非常正确。万历十年，张居正逝世。在两年之后，一直被张居正打压的言官们开始出头了，不断上书弹劾张居正。而已经长大成人的朱翊钧则默许了这一行为。张居正的时代就此陨落了，陪着他一起陨落的还有大明朝的最后一丝曙光。在张居正之后，朱翊钧开始向朝臣妥协，废除了张先生留下的改革政策，并且整个人开始堕落，与他的祖父嘉靖帝一样不上朝。从此之后，乾清门内外再也看不到那个五更时分起床上课的少年天子，取而代之的是一个窝在深宫中数十年不出门的万历皇帝。